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治疗，它和典型的哮喘的治疗是一样的。首先就是我们需要给它一个支气管扩张剂的一个使用，支气管扩张剂，比如三氯胺醇或者特布他林，需要给它做一个雾化吸入的一个治疗的。同时我们雾化吸入的话，我们不是一个单药的一个吸入，我们需要给它把糖皮质激素也吸入，就是同时可以吸入进去。而且假如病情严重的话，我们可以加异丙脱溴胺，也就是说胆碱能受体拮抗剂的一个使用。一般什么情况下再加这个异丙脱溴胺呢？也就是说孩子这个症状比较明显，症状比较重的时候，或者是分泌物比较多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加这个异丙脱溴胺的治疗。或者就是说也可以单独用这个白三烯受体拮抗剂，就是我们目前用的孟鲁斯特这样的一个口服药物的一个治疗，它是一个咀嚼片这样的一个治疗。这是对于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的一个常规的一个治疗。假如他要是说咳嗽变异性哮喘，这个孩子就是说